天命在我，谁敢不服？我至此城，必是之日益殷实，则战无不胜。 奋力一战！ 又是你这厮，我听都听烦了。 还以为你死了。
根壮而后枝叶繁茂。 向前进军。 我绝不动摇。 大人有何吩咐？ 参见大人。威加海内，乱世遂定。打起精神来！ 朋友，欢迎。还不禀报？诸务繁忙，不容耽搁。来，说吧。来共商计略吧。今天谈点什么呢？谁先来？到此为止了。说话小心点。 这是你我友谊的象征，有话快说。我还以为你死了，有必要吗？ 如此良言，定是经过深思熟虑。真是浪费时间。又是你这厮！你又怎样？欢迎。你又怎样？
他们就该是如此下场。 谨遵命令。 前进。想问点什么？门外何人？千层波浪，冲石巨岩。正气如火，熊熊不息。 秩序井然，则四海可定。开战！必须保存兵力，以图后用。别来无恙啊！ 快点吧。 别来无恙。还不禀报？诸务繁忙，不容耽搁。今天有何贵干？我们平心静气谈一谈。 咱们讲话到此为止了，有话快说。又是你这厮。好的，请讲。快点。说话。又是你这厮。 长远看，这对你我都十分有利。我可没心情，只得如此。请进，朋友。真是浪费时间。我们还。
还有什么可说的？ 那就快点吧。 足下所为，必得皇天青睐。有必要吗？吾等耐性有限。足下慷慨仁义，我等感激不尽。请进，朋友。 虽不情愿，但我等只得照做。杀！敌无良谋，须臾可破。 他们对天下毫无裨益可言。 太阳照耀之下，万物始生；若掉以轻心，则万物俱焚。势如狂澜，准备远征。 廉洁奉公，忍受苦难。 你我言和，不要再战了。真是冥顽不灵。
一扫污浊，怒吼吧！杀呀！ 今日此胜，乃承天之恩泽。吾等大意，必将降临此城。这样行不通。准备行动。 保存体力，召集众人，有要事商议。快点，你叫我，勇夺荣耀，谁在叫我？ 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。
说话小心点。我方同意。一统天下，胸怀中，耐心等候，敌军必中圈套。快点，到此为止了。哦，是你这厮。那就快点吧，别来无恙。我还以为你死了。恪守职责。该当如此。振作起来。悉听尊便。势如流水，立马出击。有何吩咐？主公召我。我只怕辜负天下之人。随时准备应战。我可没心情。只得如此。悉听尊便。
让他们死得体面一些。我们师出有名，必须狠狠地打。今天把他们烧成灰烬。我等今日荣光，可留名于子孙后代。停命！
势一波，敌人援兵正在接近。注意，挺住，做好准备，抓紧，赶快！顽强不屈，顽强不屈，加快速度，速速前进，加快脚步。我军难与敌军作战，快速前进，准备好了，在，时机已至，准备就绪，顶住，快点，备开战，注意，怕我取如首级，摇唇鼓舌如此，怕不是在自取其辱。友军正在遭受攻击，不过如此，尽管放马过来，定叫你有去无回。战斗会让你厌烦吗？哼，真是有趣，有趣。仓皇逃窜，一群懦夫。加速前进，顽强不屈。注意，准备好了。
将受首。仓皇逃窜，一群懦夫。放，箭士听命，加快速度，加快脚步，杀！停住！看剑！准备开战，抓紧，快点，加快步伐，射杀敌军！准备就绪，在。仓皇逃命，真乃丧家之犬。准备开战，注意进攻！杀呀！不要留情，片甲不留。快跑！鼓起勇气，射击敌军。士兵正在溃逃。仓皇逃窜，一群懦夫。将受首，不要留情，鼓起勇气，射击，上不去，敌将受首，贼众溃不成军，灭敌军。准备开战，顽强不屈。
箭杀敌。此时已悉数用尽。我们奋勇杀敌，但仍心怀荣耀，恪守职责。处处留心，皆是学问。
唯有扫清六合，天下才能平定。千层波浪，充实巨岩。我一人便可横扫千军，向前进军。心运良谋，立马出击。行事谨慎，可称机敏。廉洁奉公，忍受苦难，一统天下。下之于地，上参于天，百姓定会丹石湖江，夹道欢迎，以柔克刚。有话快说。又是你这厮。哦，是你这厮。又是你这厮。
我方接受你的提议。我听都听烦了。哦，是你这死的。遵命。这乱贼，我可没心情。一统天下。机不可失，时不再来，这就去办。我吕奉先自是一方英雄。势如狂澜。我可没心情。那就快点吧。我方接受。拿起武器。